咬着手掌，忍耐着手的痛。师傅喜欢喝的茶叫做乌龙，衣服爱穿中国红。师傅，无论是炎夏或寒冬，我都很向往山门外的天空。还在南方等我下山的我的人叫小龙。我左手一式太极拳，右手一剑刺身前，扫腿这招叫清泉破轻功。